本以为我来想水针，可以帮你解开身世之谜，没想到这里处处是禁忌，我陷入更深的迷雾之中。既然我闯入上水镇禁地黑魔林，也许再也回不到你的身边。但作为一名记者，追寻真相就是我生命的意义。只求姐姐永远不要来找我。 姑娘，我只能送你到这儿了。穿过这林子就是上水镇了。小明，我不懂事，乱说话。 六岁那年，我被养父从河边的一口棺材里救出。从那天起，
我叫杜佳佳，成为上海巡捕房杜大探长的女儿。杜小姐，跟弟弟杜家豪一起长大，但我究竟是谁，从哪里来，我却什么都记不起来了。后来，我在巡捕房做法医。 因为亲手解剖养父尸体，破了杜大探长谋杀案传闻。就在2个月前，我陆续收到几封空白的信，发件人不详。我查到了，石坠和之前的信一样，都是从一个叫上水镇的地方寄来的。看来这个寄信的人另有深意。姐，上水镇偏远，我先帮你去一趟。 就这样，我唯一的亲人也不见了。我弟的记者章怎么会在那个人身上？我怎么知道啊？莫奇，莫奇！哎呀，莫急，莫急啊！鄙人是上水镇镇长殷啸天，敢问阁下。 杜家杜大夫，正是。我已收到上海巡捕房公函，要我协助您的调查。杜大夫，请这边来。我递的记者章。 怎么会在那个人身上？这我也不知道啊。可能是他偷的。那他是怎么死的？那一定是犯忌，是吧，镇长？咱们上水镇河里有神兽，大家尊称他水侯爷，拜了可保一家上下平安，犯忌则会招致降灾严惩。什么水侯爷？哎。 你对镇长不敬就算了，还敢对水侯爷出言不逊，他老人家可什么都听得见，是吧，镇长？啊，莫急，莫急，都是旧风旧俗，但大家就是怕呀。我这一介小小地方官啊，势单力薄，也没有办法。 你弟弟之前就住在这里，有阵子没见了，是不是到别处了？杜大夫。 家豪什么时候失踪的？个把月吧，具体我也不清楚。他得罪过什么人吗？哦，要说你弟嘛，像个书生样，说话很客气，不像会得罪人的。就是个习惯不好，老爱打听。
在这里挨打听有错吗？反击！水侯爷的事儿就不能乱打听。楼下，搭把手。哦，哎，这宅子里的东西还是……帮忙啊！镇长，啊，我就先在这住下了。啊，好，好，好。如果有我弟的消息，请马上通知我。啊，一定，一定。那您先休息吧，我就告辞了。啊。你是谁？他们偷抢我小六子。你为什么偷我枪？我家人都被水猴子杀了，我好害怕。多久没吃东西了？我忘了。只有你给我好吃的，同事们吃，我是你弟了。我有弟弟，我在找他。那找到你弟弟去，我是你弟弟。姐，我告诉你一秘密啊，看见井边那祭品没有？那都是给鬼吃的。
有人在装神弄鬼。姑娘，你喝完还是快走吧。有人说我弟的记者章是被人偷的，但我瞧着古怪，比那值钱的玩意儿倒是没丢。小六子，你说这是为什么？老子这儿不是衙门，断不着案，别影响人做买卖。咱们走吧，姐。话不说清楚，腿动不了。一个女人抛头露面，问东问西，成何体统？九叔公，您来了。他是九叔公，在镇上没有他办不了的事儿。九叔公，我来上水镇找我的弟弟杜家豪。上水镇不欢迎灾星。姑娘，你还是快走吧，我们还要做生意呢。咱赶紧走吧，走吧。灾星，我怎么就成灾星了？家伙哥之前到处打听水猴子，凡是多嘴的都被水猴子报复了。上水镇有谁真的见过水猴子？见过的都死了。我一定要找到我弟弟。胡老板，来，只是想说清楚，我兄弟他不是贼，那东西是你弟送给他的，相机是他用命寻回来的。胡老板，我弟没什么朋友。你弟胆子大，想找水猴子，我兄弟佩服他。那记者失踪后，就一直找他，这才丢了命。惹水猴子，死路一条。
上哪儿去了？人定是报应的，就不能等。小六子，你不要再跟着我了。姐，不要我了。胡老板一家只同我搭了个话，就全部都死了。查明真相是我一个人的事，我一定要找到我弟弟。也许你说的对，跟着我你只会有危险。不是你自己的事儿，咱们可说好了的。找到你弟弟之前，我也是你弟弟。姐，其实我刚才不是怕，是梦见我娘了，最后我就没有亲人了。姐，我现在只有你了，求求你了，不要抛下我。听到了吗，姐？我听到心跳声，他好像不是鬼。心律规整，强弱有序，他是人。小六子，喂，别怕，吃吧。一条腿，胫骨、足骨变形，肌肉严重萎缩。韧带也有损伤，你说什么？这是在浩离开时带的，怎么会在他身上？这是我是坠子，外出打鱼生火用的，上面刻的是当家男人的名字。水生，这石阵是您做的吗？不是。做工材质都一样，这阵上只您一家。石大爷，我只想知道这石阵上的水生到底是什么人。哎呀，你不要问了。你还想牵连多少人呢？就是因为那个记者到处问东问西，我也不知道我那孙女跟他说了什么，到现在还躺在床上呢。
我求求你们了，放过我们吧。老师，你快过来，小棉袄快不行了，快快快呀！快叫王大娘来啊！啊！水侯爷恕罪，水侯爷恕罪，水侯爷恕罪呀！罪都让他一个人担着，别连累我们，侯爷恕罪呀！恕罪呀！安静！恕罪！小棉袄得的是疟疾，治病原因是女人虫，不是罪孽。他需要的是投药治疗，恕罪，不是这些乱七八糟的鬼话。恕罪呀，恕罪呀，让他安静休息，注意保暖，多发汗，按时喂养，不出一个月，他的病就会好的。侯爷恕罪，恕罪，就这么什么啊？恕罪。爷爷，孙女，真行了，好，好，好，爷爷这就给你做饭去啊！没想到啊！大家也要注意卫生，预防蚊虫叮咬。上水镇还有谁跟小棉袄的症状一样？带来给我看。还有一件事，我要拜托大家，如果你们谁有我弟的消息，请一定要告诉我。弟弟。会说话的什么都不敢说，不会说话的却好像有一肚子话想说。大妈，小六子，是你写给我的，亲，他要说什么呀？警官的祭品是他放的。硬打！硬打！
就帮你记住纸了，你答应给我的，今天你一定要给我。你们想离开这里吧，跟着我你们拆老猪嘴，我带你离开这里发展了半天。找到真相的。全身多处软组织损伤，皮肤布满爪痕，颈部伤口与人类齿痕接近，凶手不是正常人类。水猴子干的。恰好是被拖过来的，有人故意把他藏在这里。是。哑巴。
竟敢擅闯黑木林！这俩小小触犯上水针禁忌，必须献祭给水侯爷。献祭！放开！莫急，莫急呀！哎呀，乡亲们，莫急呀！九叔公，人家杜大夫远来是客，规矩难免不甚通晓，做了出格事也是人之常情吧？什么人之常情？他是要害死我们全镇的人，放了他，怎么向水侯爷交代？哎呀，九叔公说的是，不过杜大夫来我们上水镇是公干，若有闪失，我没法向上交代，大家也都会惹上麻烦。九叔公，三思啊！让他滚出上水镇！纪小六子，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大逆不道，水侯爷恕罪呀！就是这样，水侯爷恕罪呀！你还要害死多少人呢？我弟死在你们上水镇，我要一个真相，有错吗？你这个该死的灾星！水侯爷不会饶了你的。你是非不分，善恶不明，自己糊涂也就罢了，还连累整个上水镇跟你一起蒙羞。住嘴！你闭嘴！他才是凶手，可怜你们还为他塑料像，让他高高在上。他才是害死你们亲人却被你们供起来的神。娘，杜大夫，你，我们不强迫你相信鬼神，可你也不能强迫大家不信呐。作为镇长，我不能不为上水镇的百姓考虑。今天，我在这立下生死状，要亲手抓到水猴子。若日后我有什么闪失，与上水镇无关。既然杜大夫一意孤行，我也无话可说。杜大夫，你来了。那我就不进去了，我孙女还在家等着我呢。先走了啊。里边请。杜大夫，抓水猴子，我们兄弟几个也想出份力。我们八兄弟佩服你，想跟着你干。你们不怕水猴子？怕，当然怕了。很早镇上就出现过水猴子，残害人命，但是我们都亲眼见过有人打败过他。谁？您住的那间老宅的屋主叫水生。20多年前，他曾代理镇民杀死过水猴子。这间地窖也都是水生留下的。
水生抓水猴设计的机关图纸全在这儿了。那为什么水生住的地方如今会变成鬼宅？水生杀了水猴之后，镇上开始闹瘟疫，外边都传是水猴子降灾报复，没多久这家人就遭了血光之灾，镇上很多孩子也开始接连失踪。听说都被水猴子给抓走了。每年都有小孩被抓走，我儿子，他闺女，这是好多小孩都被抓了。是，可怜大家胆小怕事，反倒被九叔公和王大娘这帮人教唆，放那畜生为神。杀了他，为死去的人报仇，让活着的人安宁。嗯，水生老宅那口井和这里是连通的，我们想办法把水猴子引到这儿来。杀了我爹，我唯一的亲人，我不会放过你。
真有能耐！镇长，啊，原来水侯爷长这样啊！是啊，镇长，终于抓到了！哎呀，你们真是英雄啊，和水生一样！哎，好，好！姐，上海巡捕房回信了。帮你查过了，你在黑木林发现的尸体，指甲里残留物全都是鸦片膏。另外，镇长尹小天年轻时是一名江湖术士，专恐妃嫔赏玩奇技杂耍。莫急，莫急，杜大夫。九叔公则自有进宫，是释放宫妃的首领太子。奸计！此二人皆狡智之徒，万万警惕。姐，信里写的什么呀？凶手另有其人啊！快快快，抓住他！抓住他！
拿着枪，从井里逃出去，去找石大爷。真相就在黑木林，快去！ 上水镇安危，冒犯水侯爷，致上水镇灾祸肆虐，镇民饱受其苦。今有奇女清灵，包藏祸心，重蹈覆辙，未免水侯爷再次降灾上水镇，特血祭清灵，告慰死者，以解天谴。 我是青灵，青灵，我是青灵，青灵。 劳你了，尹啸天，别以为你做过的事没人知道，杀害徐慕华不会放过你。 另外，你寄回来的血液样本，我们在提取物种，发现了一种极其罕见的病毒。这是一种南方的家族遗传病。青灵啊，没想到你把什么都忘得一干二净了。当年是你自己把清河。 莫吉，莫吉，青灵啊，你爹爹是我外甥，镇上的人拿他当怪物了。哎，清河呢？我叫他出来吧。我是你爹的好朋友，我是来救你们的。快呀！再晚抓他的人来了，我就没办法了。这玩意还真管用。
及时到，进！黑姆林的山洞里面全都是鸦片，孩子们都关在那儿。大家都被站长和九叔公给骗了。孩子们被关在黑木林的山洞里，为他们做鸦片呢。我和小六子亲眼所见，差点我们没逃出来呀！他们都是骗子呀，骗了我们这么久，被我们这么信任他们呢？他们怎么能这样干？聪明，现在可好了。九叔公，莫急，莫急。当年哑巴流下火海，快说，人藏在哪儿了？人藏在哪儿了？现如今，你又自作聪明，我就说早该杀了他，大不了一走了之，换个地方再搞。现在，我看你该怎么办。就是不听，哼！站长，都准备好了。好。Thank you.
小福子，刘豆，你们怎么了？我是小六子，我来救你们了。刘豆，老少，你们怎么了？我是小六子，我来救你们了。姐，他们怎么都变成这样了？他们长期被虐待，已经完全麻木了。小六子，你带他们出去，我去找尹小天。青灵，当年抛弃你的亲姐姐，
生便是异胎，全镇的人当你是鬼，想杀你，你家人也不要你了。是我把你藏在这里，你才活到今天。清河，畜生，快咬死他！快咬死他！快咬死他！咬死他！咬死他！畜生，你想干什么？我才让你变成这样，这些年我没了记忆，活得像个行尸走肉，但是我一直在找，一直在找，我现在终于知道我要找的是你。我答应过你要好好保护你。Thank you.
清河。就像姐姐一直在你身边，快点！
存在像幻觉，面具的背后是眼泪，成人的世界谁能够幸免。